各位家人和朋友，大家好啊！今天是2021年的10月25日啊，现在是亚洲时间夜盘的21点52分。那么，投资有风险，入市要谨慎。本视频只作为学习和交流使用，不具备任何的投资价值。那我们现在看一下比特币的1小时的图表。那么，大饼在这个位置完成了一波这个探底之后，小幅震荡上行啊。这波今天走到了这个位置，是吧？现阶段是这个位置。那由于消息面上，这个欧洲5国啊开了个会啊，他们现在就是研究这个通胀和经济复苏，可能一致的预期就是要解决的通胀和预期可能向好的方面发展。那这个证明着什么呢？证明它的这个经济压力有所缓解。这是这个老美提议下说的，但是老美一直天天放这个烟雾弹啊，也不知道他哪句话是真。那可能这就是为了促进市场，对吧？你看到现在美股基本上现在都在涨，它必须要涨，就连现在这个美国的消防局都已经买了2500万的这个比特币了，那证明这个比特币未来可能还要看高一线啊，这个位置可能来到这个位置的时候，可能就有机构在加仓了啊。那这边我们看一下它这个位置啊，这个线啊，那现在说这个位置能不能站住啊？那我个人分析，这个位置可能短期内可能会能站得住啊。原先也分析过啊，大饼，你回听我的视频，我一直看多大饼啊，大饼一直我说这个位置7万绝对是能看到啊。我们首先看到6万8、7万。这边只是在这个大饼运动过程中的一段小插曲啊，肯定涨涨跌跌，对吧？很正常。那这边下来之后，很多人认为说解没解除风险？没有解除风险啊。所以这一波上来之后，只不过就是这个4浪3的一个上涨，然后还有一波5浪才可以。那4浪3结束之后，有没有对应这个大5浪能不能来？那可能大5浪之前要回探一波5万8，但是最多达到了59500啊，没有到5万8。我个人分析应该到5万8之后完成这个4浪3的这个下探结构，然后走5浪就可以了。大5浪是5浪5，大5浪是5个子浪啊。走完5浪之后，应该就走到这个高点了啊，7万这个高点。那它具体能不能走到这个位置？那我们就边走边看啊。那现在看这个特斯拉爆出来，它既然炒这个比特币炒亏损了，那也不知道它这个亏损是真是假，因为它的成本线应该在这个2万多左右啊，对，3万多左右都有加仓。那它现在应该不是亏损，它亏损应该是在后面的这个几波做的这个减仓之后又买高了，可能会这个导致它亏损。但是这个不知道他怎么亏了啊，但是他说是亏损，但是个人分析他绝对不是亏损，可能也是摆脱这个税收这个缘故，是吧？因为他炒这个数字货币的这个他是不收税的，对吧？那他的利润就是纯利润。那他如果说他拿出这么些个亿，对吧？几百个亿来炒这个比特币，他要说盈利了，那官方说那你盈利了你上税了，对吧？那他得上税，那他不能报我炒比特币盈利了，他只能说我炒比特币亏损了。那炒亏损了，那监管层你看你亏损了，那怎么办呢？对吧？也就那么样的。如果他要盈利坏了，在美国这样的大企业，他炒这个币，他又不是专业的基金公司，对吧？专业基金公司你没看他炒这个都要上税的，但是特斯拉就不上税，为什么？他是用特斯拉的钱去炒这个品种，他也没有盈利，亏损了啊，也没每年。特斯拉在这个季节上，他都说他炒币都亏损啊，去年也是亏损，但是他还使劲的买，对吧？哎，所以说这些都是套路，我们就不要听这些了。他怎么能亏损呢？他才2万3、3万4买的这个资金，现在都涨到快7万了，都翻1倍了，他为什么亏呢？我就很纳闷啊。所以说美国人的这个烟雾弹放的特别有技巧啊。这就是大饼啊，大饼现在前方。有一个压力位啊，就是这个位置6万5的位置啊。个人分析可能不能上的那么高那么快啊。个人分析可能就是在今天到这个位置啊，可能在这个位置就会有一个阻力位啊，不会上到这个位置啊。然后
反到61500之后，可能就会往下还继续走。我们这一边就反上来，小幅震荡之后继续往下探啊。那这个位置可能还要回踩一下，能不能破？如果4浪3这波下探之后，这个位置撑得住了，那这波就结束了，这波调整就结束了，不会再往深调了。如果这个位置撑不住，继续往下走，这个位置那可能还会往深了走，但是这个位置还会去试探它不破，反身上，那大家加仓就可以了。现在这个位置没有必要加仓，现在位置你低位接的你都可以卖啊，因为它站不住，这个位置还要回探一波啊，就等待就可以了。这1000点、2000点，那瞬间不就跌下了吧，是吧？啊，这是我们大饼啊，大饼现在一个欧洲5国在讨论解决通胀和经济复苏，这个对我们的大饼双向啊，也是利空也是利好，但是大多数是什么呀？是有一部分利空啊，因为它的经济复苏之后，它没有更多的经济刺激计划，那不印钱了怎么办？就没有办法得留啊，这是一个。还有一个关注特斯拉的风向标啊，它现在这个风向标特别厉害，对吧？它因为它买了一个是狗，买了一个柴犬啊，这是它。一会儿我们讲柴犬的时候再说柴犬啊。那么暂时就是这个位置啊，两段啊，这个位置就是支撑61600啊。到上方的61500这一段区域内进行震荡，个人分析到明天，今天夜盘可能会有一个变盘向上，看它这位能不能撑得住啊？撑得住的话，这个位置如果突破不了，回探这一个位置就是61000的这个位置，这个位置不破继续往上走，如果破掉之后，可能就回探这个位置了啊6万这个位置都存在一个这个压力位啊，这个位置承压了啊。这就是我们的大饼啊，所以说这个位置还没有解除啊，未来这一波走完之后还会要再探一波这个位置啊，59000绝对还要再回探一波，所以说这个位置风险没有解除，我跟大家说了啊，大家记住一下啊，我们今天说的这个位置还要再回探一波，这个浪形已经画出来了啊，肯定要回探啊，你就等着就可以了。因为这个模型分析的啊，也不是我个人就这么一拍脑门出来的，是吧？很多数据在这呢，那我估计大概率还要回探啊。但上位不高，我估计这个位置它上不去啊。所以这是我们的大饼。先看一下以太，以太今天也拉升了一波，这个位置就是什么？就是这个压力位了。个人分析不会突破啊，就会在这个区间内震荡啊。这个区间内有效吧？啊，大家。这个位置大家就看一眼就可以了啊，这个位置反正观察吧，这个位置多数有点高啊，所以说不建议这个进新仓啊，所以说等一等它有回调的机会。这个以太坊还是从长远来看，它一旦实现2.0的这个升级，那未来大概率还是要往上涨。那我个人分析就是5000点这个位置肯定能达到，短期目标就是5000点。但是你说它要超过5000，可能性也不大啊，它就会在这个位置震荡啊，上去下来，上去上来摸底吧，因为它2.0还没有结束吧，生态很多的时候还得要去建设啊，很多的时候就是慢慢走啊，这就是摸底的一个行情。观望一下啊，这个位置可以加仓啊，就是33400的位置加仓，这个位置再往上高一高，可能也就是这个位置啊，是个压力啊，大家关注一下。这是以太啊，走的挺平静啊。那么这个位置可能你看走了一波下探上去震荡，大概率震荡之后可能还是要起上一波，还要起了一波，大概也就是这个位置啊。看一下啊，这个位置啊，最高也就到这个位置啊，它就会下来，不会再往上走了啊。大概就这个位置就最高了。1、2、3三个区间有效啊，就这个位置，最高就到这个位置，就会往回探啊。那么以太坊可能大概就是这个位置，可能还要回探一下，不会特别低啊，大概这根线就能撑得住，就这个3900的位置能撑得住啊，这个位置守一下。如果有急跌，大家看着啊，急跌到这个位置加仓，这个位置还可以加仓啊，这就是我们的以太。现在说一下波卡，波卡现在走我们这一段的上行了啊，这段上行高度就在这个位置啊，这个高度大概率是上不去啊，
在这个位置还要回落一波，回落到这块位置，然后就跟这个线吧，线已经给大家画出来了，所以说按照这个走到这儿的时候，我们再说啊，有可能有误差，就大概也偏离不大啊。他真是走的这条线，我以为他是走这条线啊，看来还没有那么强势，还有半个月左右啊，波卡可能就要有一个大级别的选择方向啊。我分析是走这个浪形，就这个浪形，大家记住啊，我们把它画个小圈吧，是吧？画个小圈啊，给它圈出来，就这个浪形，我们给它标出来。啊，这个啊，大家记住，未来可能要走这个浪形，大家借鉴一下。那么波卡现在也没啥说的，很平静啊。个人分析再往下走的话，它如果再下来的话，还是我们原先的操作啊。看一下我们的这个早报吧啊，这个位置都可以接仓啊。个人看这个位置可能就是一个极限的一个这个支撑位了，不能特别低了波卡。这次是真是不能特别低了，这个位置都是极限的比较低的低位了啊。上方可能就是这个位置是压力啊，大家画一下啊，这个位置，这个位置啊，都是压力位啊，一段两段啊。等10月11号之后才能够有一个大的向上的一个变盘。个人分析，它这个位置也就是44到46这个范围内进行震荡啊，不会特别高，因为它上方现在主力也在等这个10月11号它确定的日期。一旦10月11号所多的很多会议上所讲的东西对称了，兑现了，那肯定就是拉高的是100%是走高的啊。所以这种波卡也没啥说的，就是高位减仓啊，低位接回就可以了。我们的波卡啊，现在我们看一下我们的优尼，优尼也走了一波上行，这两段区间还是有效的。再重新画一个吧，大家，这个区间啊，下方的是这个区间，这是新的区间了啊，这个区间你可以接一手啊就可以了。大概就是这两个区间啊，不会超越这两个区间，因为明天我们早盘还有分析，所以说不画那么多的区间了啊，画太多也没有意义，是吧？空头支票没有意义。这个位置就是我们今天夜盘要走的位置，可能会到这个摸一摸啊，然后呢下方支撑，这个是26的位置一个支撑，下边这个极限支撑就是25.33啊，这个位置可以加点仓啊，这样短线加仓啊，不是让你梭哈它啊，一层一层加仓，我们说是。下方的有一个要加仓的位置是这个地方，是吧？是说的这个位置可以大幅度的梭哈加仓啊，这个位置有你。所以说我们这个位置大家就关注这个位置，30以上减半仓啊，40以上清仓就可以了。这是我们的操作啊。那么我们现在看一下。优尼就是在这个范围内进行震荡啊，震荡。这个位置27到我们的下方的25之间震荡啊，观察吧啊，留着仓位就可以啊，不要轻易，可能还有一波回探的位置，所以说你别害怕它走很高，不会的啊。这就是我们的优尼啊，费尔的还是有利空啊，我们说过了，它可能国家对它可能有一定的打击，那这个位置可以加仓范围啊，这个位置，所以说费尔我们就。不去说它了啊，它被界定，如果矿场被界定为比特币挖矿，这个跟这个碳中和、碳达峰和这个节能减排有冲突的话，那100%还会下跌的啊。我们今天上午的盘已经说的很清楚了啊，菲尔啊，我们看一下柴犬啊，柴犬在这个位置下探了啊。马斯克接受采访了啊，问及狗狗，他还有这个狗狗啊，狗狗币他还这个持币中。柴犬问及他有没有，他说他没有，他没有买过柴犬，所以说这边你看跌下来啊，一直下到像这个下来，你看这个位置又拉升了一波，这是一个惯性反弹啊，又下来，大概率还要往下走啊，就是我们说的这个位置一定会下来，但是逐波的这个下边的位置就抬高了，你看这个位置现在已经抬高到这个位置了，对不对？已经抬高到这个位置了，那区间抬高就被这个可以说。
柴犬的这个创始人呐，很有意思啊，他很会找捷径，对不对？他很会蹭热度，也就是说他现在蹭上了这个马斯克的这个热度，那可能后续柴犬本身它也有自身的这种价值啊和衰减啊等等，对吧？对它未来可能会有一定的利好，但是说你先让它走很高可能性不大。这也是因为我没有减仓的缘故啊，就是它这边上去之后，在这个位置徘徊，大概也1-2周之后还会下来到合理的位置，大概就是这个位置左右，或者这个位置啊，应该就下来了。这个2的时代还有没有？我个人分析，如果大饼急跌，它也会跌啊。但这个品种太便宜了，所以说很多人愿意做它，就是因为太便宜啊，所以说做的人比较多。这个病就关注吧，大家很多人在这个位置卖的或者清仓的，你就拿着它。到这个位置的话，你可以一层这个仓位补，比如这个地方你已经清仓掉了，或者你全卖掉了，那这个位置你就买1层，是吧？10块钱的话，你买1块钱的，再往下跌就再买，然后最后26、27这个位置是一个非常合理的再2次加仓位啊。你看它在这个位置起来的，它就不一定能回到这个位置，它可能回到这个位置的一半啊。这个位置也是个加仓位，就是 3.04 这个位置是个加仓位啊，不一定特别低啊，特别低。就是柴犬现在来看，它自己生态也在建设，对吧？用户群也在建设，各方面这个减产也在做，所以说未来还真不好说了，都把它称为是狗币的杀手，那真是有可能啊。但是你让它早很多不可能，我预测就是再清掉一个0.0001啊，非常有可能啊。这就是我们的柴犬。雪崩今天不说了啊，还是我们原先的套路啊。观察了就可以了，这个我们做过了，不可能在这个位置太高了，一下跌下来，那就白瞎了嘛。这个位置我们再进仓啊。索拉纳不讲啊，这个暂时也不进啊，正经得要它等一段时间，我们再去做索拉纳啊。那感谢大家聆听，我们下堂课再见。